我是一个粽子。大家好，今天端午节，首先祝各位端午安康。端午节我没有粽子吃，所以为了纪念屈原，为了端午节的仪式感，我今天折了个粽子，就当我吃了粽子了吧。这个粽子的折法非常简单，就是找一张15厘米乘15厘米的正方形纸，从中间裁开，我们只需要一半就可以折出来。这样一个粽子就折好了。为了更逼真一点，我把大米放到粽子里面，合上的地方容易开，我们可以找一张小纸条把它捆起来，粽子就做好了。我也有粽子啦！我是一个粽子。喜欢请点赞关注哦。